过去的十年，他创造了一个令人瞩目的业绩。2009年，他用全部积蓄5万美元开始投资房产。10年间，他从房屋出租到地产经营，再到买进大批商业地产项目。目前，他和张维霞创办的地产集团总资产已近3亿美元，成为亚特兰大最有影响力的地产运营商之一。今天，橘子将他10年房产投资经验和盘托出，回馈大家的信赖。橘子说房产这一期，我想跟大家说一下我们 WePartner 买进第一栋商业办公楼的故事，很长啊，可能要分几期。首先我先讲一下我们为什么选了那一栋办公楼，整个选的过程。2014年住宅市场的房价上升，我就开始想从住宅转到商业。我找了三个商业楼盘，都是在网上 auction.com 上找的。找了一个是100%出租的购物中心，我现在回过头了看，当时就应该买那个，但当时不懂。100%的出租的一个挺小型的购物中心，大概1万多尺，有一个200多家的公寓在 Decatur， 就是状况挺糟糕的。一个是20%出租，空着80%的一个医疗办公楼。那这些都是在网上看到的，那时候谁都能看见这些房源。我找了这3个房源，我从2009年拿到中介执照 ，Rose 是我的 VIP 客户，我帮他买了很多房子。但我不想买的时候，他也不想买了。我那时候我周围的朋友，我那些客户，2009年开始买出租房的，我不想买的时候，这些人也都不想买了，因为都能看见房价在涨。然后我找了这3个楼，我就拉着他，我们两个就是挨个去看。我们看公寓的时候，那个公寓在 Decatur。有200多家，大概当时的价钱是2万一家，需要400万，大概2万一家，200家，大概400万。治安不是很好，就区域治安不是很好，有一点差。这200多家有1半是空的，那空的那些楼你都大概要花10000块钱去修，就里头状况都要重新里外全部都要弄的。那预计呢，总共可能需要550万，可能450万买，然后150万去修。就可以修好一个出租一个，修好一个出租一个，这种，这些100多家的这个装修，我们可以逐渐的做。带我们看房那个卖房中介，他很想卖出去，但看一问我们三不知，买过这么大的吗？没买过，做过商业吗？没做过，有贷款中介吗？没有，然后就很挺担心，但又挺想卖出去的。他就问我们是不是需要贷款，他说你要买这个肯定需要贷款。我这个楼呢，因为现金流不是很好，状况也不是很好，你贷款可能有点困难，你只能是借高利贷，那种普通的商业贷款你贷不到的。所以他就介绍我们一个那个很靠谱的高利贷的一个人的联系方式。我们从他那走了之后就挺喜欢的，因为我们是做这种烂房子起家的，我们看这些烂房子都挺有感情的，我们知道怎么装修怎么弄。之后我们回来就开始很喜欢，就觉得想要做这200家的，就打电话给那个贷款的中介。贷款中介就问了我们大概的情况，他问完之后他就说你们别做了，我介绍你们认识个人，叫丽莎刀神，女的叫丽莎，男的叫刀神。他们在这亚特兰大，那时候是2014年，他说他们2013年从加拿大到亚特兰大来的，他们已经买了好几片这样的公寓了，你投钱给他们都比你们自己做赚的多。那听了这个人说了之后，拿到丽莎的联系方法，那肉食就给丽莎打电话。打完电话之后，肉食马上给我打电话。肉食跟我说的第一句话就是说橘子，你知道我今天认识了个什么人吗？我说什么人？他说我跟这姐们打了2个多小时的电话，我愣是没插上几句话，我插不上嘴。因为我就是特别能说，肉食也特别能说，结果这个丽莎肉食跟他打电话的时候他插不上嘴，所以我们立刻就对这个人特别的崇拜。一个是那个贷款借高利贷的人就很看好他嘛，一个白人这样很看好这个中国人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打电话一说话呱呱呱呱呱，我们搞这种破产房的或者在那种治安不好区的，特别靠这种个人魅力，就在那里一站着那就能镇住的，要那种很泼辣很能干，特别有实力的。然后之后我们就跟丽莎刀神我们就约了见面，我们就成为好朋友了。那从那时候开始，我们就再也没投过公寓，就那种烂区的公寓我们没有那个念头了，因为我们只要想做公寓就都跟着丽莎刀神投了。这是这个200家的公寓我们没做成。那现在回头想呢，当时要去做了呢可能也挺好的，就又走另外一条路了。
这是这200家公寓。之后呢，我们两个第二个就是看那个购物中心，在古奈的康特那个位置，现在那块都发展的挺好的，100%出租，就是靠着社区活的。就在那个情况下都能100%出租，我就猜那个地方永远出租率不会低于90%的。就是在2014年，一个购物中心临街的那种小店铺都能租得很好，2014年都租得很好，我就猜永远都不用愁的，他就是靠社区活的，可能里头有会计师，有做指甲的，有理发的，有两个饭店，有一个超市 supermarket 来给他卖菜呀什么的。那时候我们进去挨个店的饭店也都进去做了吃顿饭，然后卖东西的卖假发的都进去了看了看，看完之后他外边有个凳子，有个长条的铁凳子，我们两个坐在那就不说话，因为我们两个看不懂这东西不知道是好还是坏。因为按照他那个买价的话大概100块钱一尺，但我们知道住宅的这种造价，像那种的话肯定是200块钱一尺建不下来的。然后租的也挺好，里面的运营都挺好，我们觉得应该是好东西，但是我们就不知道，如果这个超市走了我们到哪再去找个超市，如果这饭店走了我们到哪去找个饭店。就是我们坐在那儿，我们俩就很忧愁，我们就说应该搞不定哈。然后我也说对呀，我也觉得搞不定啊，这个万一人家的假发都不用了怎么办啊。所以最后呢我们两个就是没有原因有点担心，就是那个这个购物中心我们就没有买。但我现在回过头再看，我觉得这三个当中最好的就是这一个，就在那个时候都能租得挺好，然后那个大小也刚好，也不太大，大概可能200多万就能搞下来，状况也很好，也挺新的，大好像是00年左右建的，但是我们有点不知道怎么去弄，所以第二栋就放弃了。那最后看的就是一个医疗大楼，一个45000尺的，在 Gunet Medical Center， 它在那一条街上就是一个医院，然后这一条街上8栋楼，5栋楼是医院的，3栋楼是这种其他的有不同的 owner。这栋楼是1990年建的，然后上一次成交是2006年，我们那时候看楼的时候是2014年，2006年的成交价是1124万。然后我们去看这个楼的时候，中介说你225万能拿到，然后我们就在那，我们就说光这个就这窗户就你能看见的这些东西都值这些钱，拆了去卖窗户，拆了去卖这瓦都能卖出200多万。我跟肉丝最后一个是去看的，那一天是像今天这样天下着瓢泼的大雨，我们进去了，当时出租率是20%，就是二楼全部都是空的，一楼一半是空的，有大概4家房客在一楼。我们看到那时候看的时候，用肉丝那话，我们看的时候就眼珠子就要掉下来了，就说这样的楼200多万我们就能买下来，上一次的成交价是1124万，我们怎么看都觉得好。当时他在那二层的那个楼道里也有个凳子，我们俩就在那又坐下了。那坐的时候就看见他那个顺着房顶在漏水，有那个 ceiling 在漏水。我们俩还挺着急的，说这楼可能是我们的了，我们得找个碗儿，找个什么给接着。结果我们一层二层找什么东西都找不到，就是没有接的，看着还挺心疼的。我们就坐在那块儿就不走了，就是说买吧。我说我看着也挺好的，买吧，就这么便宜的东西肯定值这个钱嘛。所以最后我们那时候想的是225万，还是我们就想就是到400万我们也愿意买。因为之前是1124万，我们租了，有一天我们觉得很容易，应该600万就能卖出去的。那一条街上因为有8栋楼，5栋是医院的，都是100%出租的。然后我们3栋楼，我们这栋楼是20%出租，那对面有个跟我们状况差不多，它是85%出租的。那旁边还有个小楼是空着的，是因为就是以前是做 X 光的那个医生退休了，没有租出去，有一个是空的。我们觉得我们跟对面那个楼啊状况都差不多，我们应该能上到80%的。这是当时我们为什么买，就是当时为什么选了这栋楼。我们选了3栋，然后我们看了看去，最后我们选了这一栋。那现在我回过头看，我做哪个也不应该做这个，但那时候我不知道。我看见那个楼的时候，我判断买或者不买，我当时那个判断的标准完全就是住宅的标准。我要买那破产房，我2万的4万的，我决定买和不买，我在那房子前一站我就知道我要不要买，因为我看着房子我就知道多少钱。那我们买这个办公楼也是这样，我一站那个楼一看我就知道这个东西值钱。
然后就买了。但后来知道商业楼的这种定价不是按照这种成本价或重建价来定的，它是完全按照纯收入来定的，但那时候我们不知道。